接下来的杭州是1万次的春和景明。4月的杭州，春意正浓，阳光明媚。但江浙的梅雨季虽迟但到，一下就是大半个月。梅雨季节还没来，已经开始担忧衣服洗完晾3天还潮着像泡水一样的情况了。从前只能硬着头皮用电吹风、人工烘干，费时费力还烘不均匀。这阴雨天晾衣架都快要长蘑菇了。直到海尔 X11洗烘套带着阳光风巡航来了。双擎热泵烘干1:1全时正反转，搭配全时智能风，像是真的晒过了太阳。不仅可以除菌，而且可以让衣物更加蓬松柔软，再也不用担心衣服晾不干了。重点来了，门店还给大家准备了试用体验，只要大家携带任意衣物到店，都可以免费体验1次烘干护理服务。门店地址就在丁桥龙湖天街4楼。穿一身干爽柔软的战袍去桃花湖畔遛弯才是正经事。海尔 X11这波操作直接把洗衣焦虑变成了洗护自由。